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出名经典台语歌《望春风》就写到果然飘伫面马背，向家人主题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“地”飘伫的“地”，读对的“地”第三条。古早台语字典解释“地”有悠悠的意思，咱讲是飘地或者是静地。另外风景，咱嘛讲是景地。景地嘛当形容讲是怪奇的行为。另外，这里还有另外一个音，有人读做“地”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“湿地”，意思就是湿水；第二个词读做“飘地”，这嘛当讲是形容一个人的气质真好，或者是讲真艳丽。有一寡地头的人就惯势加读送气音，读做“飘地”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这个马道生做真飘地，穿的衫湿水湿地拢真水，穿伫的身躯斗大甲麻，拄拄啊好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地，另外还有一个音读做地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